美股的雙重泡沫要爆了嗎？今天特別關心的是，在這2天發生的晶片股集體跳水，資金現在也狂撤出美國的股市，恐慌指數飆到了新高。巴菲特在這個時候特別做出了示警哦，美股最高會不會暴跌高達70%呢？現在有專家做的預言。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歡迎觀眾朋友在留言區跟我們留言做互動。如果您認為接下來 AI 泡沫即將要發生，留言寫1。如果您認為還不會還早，留言寫2，一起跟我們做更多的互動。好，今天的3個火線話題來關心到的是，第一個，我們來看到現在包括了美光，還有這個晶片股 SanDisk 都暴跌，而且呢，包括了費半單日重挫幅度超過4%，代表市場開始重新評估 AI 晶片的估值了嗎 ？AI 泡沫難道即將現身了嗎？第二件事情，巴菲特也在警告了，現在的股市像什麼？他說是開在賭場旁邊的教堂啊，加上專家示警 AI 即將泡沫，投資人現在是在投資 AI 的未來，還是追逐科技泡沫呢？這個要小心了，等一下來做關心。第三件事情，華爾街直接提出的示警，說現在的股市面臨的問題就是價格泡沫之外，還有獲利啊。他說這個獲利也是泡沫的雙重危機，美股修正幅度最高，甚至可能達到50%，會不會立刻發生？今天就這些議題，觀眾朋友要特別做關注了。好，今天來看到的是美股 AI 泡沫，在周二美國股市的部分，晶片股成為了重災區，不管是美光或 SanDisk， 單日我們來看到費半也是同樣是暴跌的，這不是一個普通的回檔，是不是因為這個 AI 已經漲過頭了呢？現在包括代表科技股的這個指數，恐慌指數攀到新高，來到了27，創下了2002年以來最大的一個數字哦，最高的一個數字。市場擔心的不再只是大盤的問題，而是特別關心也擔心科技類股是否引爆。現在來自於華爾街也特別示警的雙重泡沫，我們剛剛提到的價格是不是已經漲太多了？獲利呢？華爾街一直在上調企業獲利啊，但是真的能夠跟得上嗎？如果說企業獲利還是只是正常發揮的話，現在預估標普500估值會飆到67.6倍。超級高的一個喜樂的本益比，這也代表是歷史上所有資產泡沫的一個最高峰的一個數字了，所以不可以小看這樣子的一個數字。另外一位專家也特別點破，如果獲利幻想被戳破，股市恐怕修正幅度最高高達50%。現在可以看到，投資人也很緊張了，大舉從美股撤出，創下3個月以來最大的淨流出，資金流向了哪裡？流到了日本的股市，創下7週最大的淨流入。好，怎麼看這個雙重泡沫的結構是否正式的引爆 AI 這個大崩潰，然後泡沫化呢？委員怎麼看？對啊，我想現在的這個股市的狀況啊，如果大家對比到當年的這個2000年哦，2008年到2000年這2次的金融風暴，其實都相當的雷同哦。我記得在2008年金融風暴的時候，那個時候美國聯準會主席 Greenspan 哦，當時就講過了一句很經典的話，叫做非理性的繁榮。什麼叫做非理性的繁榮呢？就是股市為什麼會漲？不知道哦。你為什麼要買股票？因為我相信明天會漲。你為什麼確定明天會漲呢？因為我也不知道，反正大家都這麼幹，所以每一個人就在賭什麼呢？賭我不會是最後一隻兔子，就是這個遊戲就在玩誰是最倒霉的最後那隻兔子。那每個人都認為不會發生在我身上，所以我今天買了，明天就會漲哦。然後呢，我一定可以從中獲利，這叫做一個非理性的繁榮哦。而這個非理性的繁榮已經在全球的股市持續了很長一段時間了，所以你說全球的股市是不是走到了一個泡沫化的邊緣？當然是啊。我舉一個簡單的例子就好了。大家最近看到股市暴起暴跌，隨便哪個消息就跌個1000點，然後過一天又再漲回個800點。然後很多人就會問說，那為什麼昨天要跌了1000點，今天又漲回了800點呢？没有理由啊。所以呢，為什麼呢？就因為很脆弱，一點點風吹草動，大家就覺得哇不得了了，我要趕快跑了。看起來又沒事，我又跑回來了。所以其實現在已經在是一個股市要泡沫跟崩潰的一個這個邊緣了哦。那麼這個邊緣當然會造成這樣的一個原因，最主要的因素我剛才講了。就是因為我們原本在股市裡頭所有的投入，在這一波裡頭都是以 AI 概念股為主的，不管是 AI 的這個大模型的研發，或者是 AI 的基礎建設的硬體的這些公司，都是如此。
但是關鍵問題是你光看一件事情就好。刚才這個思敏給大家看到這個席勒本益比哦，你知道什麼叫本益比嗎？本益比就是我買了這支股票，我多久可以回本？對，67年。它是67呀，就代表說我買了這支股票，到我死了可能都還沒有回本呢。可是為什麼大家還要買呢？所以當你看到本益比已經高到這個地步的時候，其實當然如果按照正常的邏輯來進行投資，這些投資者他就要開始精算了。那麼也許我在搭這個順風車過程當中，我就是在賭啊。可是賭有賭贏也有賭輸的可能啊。那麼在現階段之所以大家開始緊張的原因，其實最主要的幾個點，第一個原因是什麼？因為 AI 公司都沒賺錢啊。就各位知道，美國的幾大 AI 的這個企業哦，大家耳熟能詳的，像 OpenAI，像這個 Google 哦，這些公司其實基本上都沒有賺錢。目前為止，除了一個 Anthropic 有賺錢以外，沒有一家賺錢的。就大家還沒有找到一個獲利模式，雖然說每天都在燒錢，他們不斷的去融錢，融錢了之後蓋了算力中心，再去燒錢。就是各位知道燒錢燒得有多快啊？我記得前年吧，我看到這個 OpenAI 在市場上融了65億美元。我想哇，65億美元好了不起哦。對啊，我們公司要融個1億美元就已經不容易了，他65億美元呢，就融了個65億美元之後，接下來過2天我看到他蓋了一個運算中心，就花了50億美元。所以我想說哇，你才剛融完的，現在全燒光了。所以你會發現這些 AI 公司不斷的在市场上融錢，不斷的在圈錢，包含 SpaceX 也是如此啊。SpaceX 先前上市之後，大家瘋狂的去買，但是大家看看 Tesla 到現在都沒賺錢呢。就 SpaceX 又是另外一個夢想了。所以呢，當大家開始回到了現實面，發現說這些科技公司都沒在賺錢，那麼接下來它要繼續怎麼走下去呢？你更不要講哦，現在所有的軟體跟硬體公司是在玩同一筆錢在做流通的遊戲。我曾經跟各位講過，你會發現 NVIDIA 去投了 OpenAI 可能幾十億或上百億，可是呢，條件是什麼呢？ OpenAI 呢要去跟這個 NVIDIA 買晶片，所以這筆錢呢就從這個 NVIDIA 投到了 OpenAI， 可是又 OpenAI 又回去跟他買了個晶片，那是同樣的一筆錢啊，這樣流了一遍就變成2家公司的這個獲利了。所以在這個過程當中，其實這些把戲所堆高的目前為止的這個股市的狀況，當然就會搖搖欲墜了。那麼現在碰到了另外一個更險峻的狀況，我們剛才在講美國9月會不會升息？對。那麼 Wash 說的說法看起來可能會升息，當然 Trump 絕對不會讓他升息。可是這個拉鋸的過程當中的關鍵在於美國的通貨膨脹到底解決了沒有？如果美國的通膨沒解決，就算川普不想升息，哇許都必須要升息哦，他否則就會變成聯準會的罪人了哦。所以在這種情況之下，你就會看到全球的資金開始抽回來了。因為當美元開始升息的時候，這是最現實的。我把錢換成美金，放在銀行裡頭當定存收利息，總比我在股市上冒險好啊。所以呢，這種所謂零風險的投資就是收利息嘛。因此，美元如果接下來9月開始要升息，全球的資金開始回抽，那麼當然股市支撐往上繼續向上攻的動能就會開始逐漸減緩了。這是現在雙重所面臨到的壓力啊。好，所以一方面要關注的是，包括聯準會接下來恐怕升息哦這一件事情，還有第二件事情，剛剛我們說的嘛，這個價格泡沫跟這個獲利泡沫，現在是 AI 所面對的問題。所以呢，我們在持續看到3位來自於美國的金融大佬開始針對了 AI 產業做出的最新示警，他們都非常的不看好，這是非常嚴重的事情。第一位看到的是當年成功預測2000年泡沫、科技泡沫跟08年金融危機的這一位 Jeremy Grantham， 他說美股現在是在歷史級泡沫 ，AI 的熱潮正是泡沫的核心啊。他也說 AI 泡沫可能在未來幾天、幾個月甚至幾年之內破裂。恐怕重演2000年的科技泡沫，部分企業跌幅他預估達到70%。第二位專家是美國經濟學家吳志偉，他預測 AI 泡沫下半年恐怕引爆。第三位專家大家都認識的巴菲特，他說現在金融市場就像開在賭場旁邊的教堂，投資人的投機情緒已經到非常危險的程度。幹哥怎麼看？好啊，大千，你放心好了。沒有人會認為自己是最後那隻兔子啊！你放心，因為巴菲特他就講得很明白、很直接啊。他說，這個已經到了，就是說，從來就沒有看過現在美國人的賭性這麼堅強的。老實講啊，不是只有美國人的賭性堅強，
台灣人的賭性更堅，世界第一，對，那絕對超過美國人吶，世界第一，韓國人也差不多，但是也比不過我們台灣人。我跟你講，什麼世代同堂都来了。对，其實說句實在話 ，AI 本身絕對是個可長可久的產業，但是 AI 它所造成的金錢過熱、股市過熱，老實講一句，那已經不是在理性範圍之內了。所以他們都提出啊，像那個 Grantham 啊。格拉漢他就講，格拉漢這個人要特別介紹一下。他1999年的時候，他說馬上會發生網絡泡沫，科技公司會倒一片。他講完半年就應驗了。他在預測2008金融海嘯，通通被他應驗。他比巴菲特還要神啊！結果這個格拉漢他說什麼？他說很簡單，現在我已經開始在賣美股了，你們都開始一直在買嘛，對不對？我已經開始在賣了。所以這個 Jeremy Grantham， 他其實他是有，就是說看到了說一窩蜂的結果會是什麼？但是這次他也很保守，說我不知道是下個禮拜還是下個月還是明年，我不知道是哪一天，但它一定會發生，因為現在已經太熱了。然後巴菲特本身也講的，他講的這個莫名其妙，我就說。我跟你講哈，現在的股市就像開在賭場旁邊的教堂，這句話是什麼意思啊？他的意思就是說，沒有，賭場啊都是投機嘛，對不對？那是賭博嘛，賭場嘛。那個教堂呢是理性的啊，是有道理的。那所以說但是現在的這個股市啊，就像開在賭場旁邊的教堂，它已經快跟賭場一樣了。他的意思是這樣的，意思就是說不理性。非理性，但是實際上，你當一個 AI 的新創公司，他要去蓋算力那個中心的時候，他要花多少錢？在這種狀況之下，你就曉得說，其實股市泡沫跟資金泡沫，它都是一覺醒來都可能會發生的。尤其我要講馬斯克啊，馬斯克這個家伙，他講的什麼太空，也被那個 Grantham給講了一頓，數落了一頓。他說：“那要去移民火星啊，我可以告訴你，可能在2代人、3代人都不可能達得到。但是他所引來的資金熱絡跟投資的不理性啊，已經造成整個市場的膨脹。到最後它一定會變成一個泡沫，只是它什麼時候爆發而已。所以我們認為說，美股雙重泡沫會不會爆？會的，只是哪一天。所以投資人。”所以歸根結底，我們一定要謹慎。你一定要先想一想。巴菲特說要放在黃金跟白銀裡面。你去想一想有沒有道理？好，那我們也來觀察，那這一波不理性的投資甚至是炒作，我們從歷史經驗來學一些教訓，是不是真的很可能再度的發生呢？因為來自於美國的這位經濟學者，他叫貝森德賓，他是亞利桑那州的大學教授。他說他有做了這樣的研究，從1926年以來發生的幾件事情都可以看出來，熱門企業受影響、受害最深。首先，網絡泡沫時代的明星股，當時是世界通訊跟朗訊科技，後來都這個泡沫破裂。再來，金融危機前的銀行股也備受看好，後來也出事。再到來今年的這個電動車熱潮，包括了越南的電動車汽車品牌這一家 VinFast 上市之後備受看好，現在投資人也慘賠。老師怎麼看？最熱門的投資股會是最大的隱形泡沫嗎？我覺得這裡面有一個非常重要的一個關鍵，請大家稍微了解啊，就是說為什麼這個市場啊其實是我們的夢想。其實講本益比是不對的，應該講本夢比啊。這個67年做夢的話呢，那還算是短的嘞。有人一夢到700-800年都有啊。這個大家都要了解，市場就這麼一個結構啊。那麼全世界現在的話呢，相對而言的話呢，比較瘋狂的市場，大概就是美國、韓國跟台灣了啊。那我前陣子到那個銀行去的話呢，我們非常多的人呢，就是這個小孩子都叫父母把房子抵押出來買這個 SpaceX 啊，或者說是台灣的 AI 股了。啊，那個台灣的這個股市漲得簡直是啊，以前的話呢，就是傲視群倫啊，漲到1萬點的時候覺得不得了，那現在都快到5萬點了
啊，那這個變化是太大了嘛，對不對？所以說我們現在我是開玩笑講，不是真的。但是我們助理成績交不出來的話呢，他們就不幹了啊。炒股都會比這個當助理要好得多得多啊。這大家要稍微了解一下，就是說你這邊就要問到哈，因為1999年到2000年的那個 .com 的那個泡沫，我人本身在台灣，我非常清楚哈。那我必須要強調，這個科技股本身是容易受到矚目的原因啊。就這一次的 AI 跟那個時候 .com 是道理是一樣的，就是說任何人這個科技的發展，只要一旦是普通連哲學家都講得出來，他會有什麼故事的時候，那麼他就一定會有投資的對象啊，就是他的會有滿足你的夢想，就會覺得新的時代來臨了。在 .com 就這樣，其實我們確實是活在 .com 的世界當中，只是當時因為大家第二點原因就是說科技公司它的入門檻太低了，基本上所有做 AI 的公司這些人都窮光蛋出身的。你不覺得很奇怪？以前你做產業的話，你得富二代啊，對不對？現在他們都不用成本，光那個腦袋就可以了。啊，對，我們旁邊的話呢，也是靠腦袋來做開發，對不对？啊，他爸爸就我就不相信他爸爸是富一代，對不對？啊，絕對不是。但是科技公司就有這個特性啊，所以說他們基本上就如雨後春筍，就大家一起都來拼一拼，看誰撐得下去。然後第三點原因的話呢，就是說呢，目前為止呢，這個呢。就是 AI 的這個發展已經遭受到，就跟原來的1999年 .com 是一樣，就是說美國的政府，那這次的話呢，中國政府趕上，1995年中國政府沒趕上，然後那個美國自己搞得它容易垮。那這次 AI 的話呢，不會那麼容易垮，至少會拖得比較久一點。原因就是大家都會在中美博弈的框架底下再看 AI 的發展。所以裡面如果說把中美博弈的這個因素拿掉，裡面剩下的東西其實不多，就跟那 .com 很像。但是這一次有中國在加入，那中國本身的話有政府的力量。所以說它這個泡沫可以拉得比較久一點，可能洗衣粉好一點，這個泡沫慢慢拉得會比較大一點。謝謝燕老師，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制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